的赛局有这种四种状况，这个就其实不用讨论了，就是大家都参选嘛，对，侯正加柯正，那没有这种事你就下去吧。好，柯正加侯富，也就是柯侯配的话，白银的支持者可以接受，那蓝银的支持者一定会不爽，但是蓝军会有死忠程度会比较高，他们会想到说为了下架万恶的民进党，有高几率集合选票。那当然侯正柯富就是侯柯配的话，蓝银的支持者当然是绝对开心的嘛，可是这个柯文哲的支持者可能会很不爽，而且第三势力死忠很低，有高几率跑掉了，就干脆选择不投票了。那各选各的就是另外一件事，就躺赢嘛，这就是这两个其实都是一个不存在，一个躺赢。那我们现在看的是这两个上限，会不会跟我们观众朋友们想的一样呢？那但是有没有可能，因为两者现在目前难度也都高，而且也没有一个保证，蓝营也可能会很生气，说你怎么知道我一定还会始终在挺你？如果今天是柯侯配的话，白银说我怎么样？你怎么觉得我一定这么没品呢？大家都有自己的想法，没有错。可是有没有可能有不是柯侯或侯柯配这样的排列组合？我们要讲的是谁？他是前扁办的主任陈松山，他已经点了好几次这样的论调了。他的臆测是，他认为柯文哲是希望当立法院长，那黄珊珊会被推去当副手，等于所谓的蓝白合最后会是侯搭配黄珊珊，然后立法院长柯文哲，他们用这样的一个排列组合来换取原本民众党就未必争取得到的行政院长。那我不知道第一个柯文哲，我不认为他会想要摆在变成到最后争取了半天是不分区第一名，这跟我听到的消息也不太一样。我确实听过黄珊珊能不能把他摆在不分区前一二，不只是刺激这个不分区的政党票投票，也有可能有立法院长可以捞到，我不知道。但是这个选项是太不了解呢，还是太乐观呢？这就是什么都不懂，就基本上就我想说我摆旗子，这不是在玩陆军棋啊！首先，第一个大家都知道，现在白银里面有说称之为战斗白啊，是谁呢？就黄珊珊啊！这个应该上上周我跟亮哥同台的时候，亮哥终于把它点破了，对不对？在亮哥讲之前，大家都在讲说到底谁是民众党里面鹰派？好，那点破之后大家都知道，因为黄珊珊过去他们亲民党跟国民党合作，大家都知道那段历史嘛，就有一点不愉快，尤其是什么留在亲民党的人有点不愉快。那亲民党过去国民党的人，那当然不会不愉快，为什么？因为他们已经融合成一体了，回娘家了嘛。那没有回娘家那一批，就是留在最后的，他们会一直觉得有那种并吞之感。所以到今天说所谓要并吞，要并吞，我想这个喊的最大声，所谓战斗白，大概就是黄珊珊是最明显的啦。而且第二个我要来讲哦，其实这些剧本都很好，但是大家要想到一个问题啊。会不会有可能，就算到时候有一方单方面退选是 PK 盘，结果还是输掉，有没有可能？其实很有可能的。为什么？因为到了最后，假设就算最后只剩下一组候选人，但是因为经过这段时间的蓝白撕裂、在野党的撕裂的时候，就最后的结果是什么？就即便只剩下照柯文哲说的啊，我们叫 PK 啊，狭路相逢勇者胜，赢的我就留下来，输的你就再见。好，就这样好了。会不会到最后还是输掉？我觉得机会是越来越高啊，因为大家互看不顺眼。哦，那些名嘴在放话，或者是外围的人在放话之类的那些哦，他伤到的可能不见得是候选人本身的态度，而是伤到是支持候选人的支持者的态度，所以就造成他的这个投票的积极动能性就下降嘛。好，那既然输了，那我也不去投票，那天怎样就去郊游啊？所以现在就大家就很这样，就变非差不投。但民进党最想看到这个，我从二月的时候就在讲军品卡，民进党一定是强烈控温的。到现在，民进党军品卡运作得非常好，所以我一直认为啊，讲到目前为止，第一个单边的所谓单纯的退选也没有很难在 PK 赖清德当中获胜的了。所以那个和那怎么和？那第二个就是说，两在野党的胜负盘不是零和游戏嘛？但是总统盘是零和游戏嘛？我们要脑袋也很清楚啊。总统盘当然是零和游戏，赢的就有，那输的就怎样，就回家睡觉，再见，拜拜。你民调第二名很重要吗？抱歉，在总统盘里面，或在立委单一选区盘里面，只有胜选或没有，对不对？就只有赢，哦，就是 life or dead 嘛，就只有赢就是活下来，输了就再见，拜拜。这就是大家都看到，所以但是就再也在整合这个事当中，它不是零和盘嘛，那。所以我才刚才我在上一趴我才去提我那个概念嘛，就说好，那你 PK 输的退选，但是再把它邀回来用合作的方式整合，那这种整合绝对比你在那边说啊大家分赃什么，对于这个支持者的情感也比较过得去嘛。哦，所以我觉得说，所以就第三点嘛，就退选后反而还可以搭档嘛。哦，所谓退选后才搭档这个概念，大家去想一下。
好，那回过头来，我们来想一个问题，就是说现在大家当然会提很多的意见，那为什么提很多意见？时间越来越逼近了啊，那时间逼近的结果就是紧张的人越来越多，也代表一个正面的心声是什么？就是老百姓对于要下下民进党这件事情的焦虑感在上升，也就造成什么？最近民调有没有发现在野的民调很不稳定？对，忽上忽下，忽上忽下。为什么？因为焦虑感产生的时候，他很难，就是说他很坚定说哦，我就支持谁，他反而可能更多就变成不表态了。那不表态，甚至他就拒绝了，我都焦虑了，你还要问我，烦死了，啪挂掉。那就变成说坚定表态的是谁最多，选情好的多。你就会看到赖清德的民调好像一直都在那边维持，但我告诉大家，那叫吹哨子壮胆啊！而且民党就希望呈现这个啊，弹打不到我，对不对？哦，大火打不到我，什么都打不到你。那我请问啊，那你干脆赖清德什么？你赖清德干脆不要住台湾好，你跟你孙子去住美国就好，大家都打不到你，哪有这种事情？哎，今天他是民进党党主席的时候啊，他突然就变执政党党主席了。明天他突然又变成说，哎呦，那些跟我没关系，我是一个无实权的副总统。但后天呢、啊，哎，我副总统也不用辞掉了，我只是一个单纯的执行我的公务。哇，那话都你这样讲，没有这种事情，我觉得台湾人不太能忍受牙膏跟牙围这种话啦、哦、所以今天我认为就是有伤，有伤的时候，在这个民进党就会想把风向导向在讨论蓝白合政治谋划这些的东西的内涵，因为如果我们要回到了继续讨论事务这件事情上的时候，那民进党就招架不住嘛，所以刚才汉廷讲的非常好嘛，谁打绿打的凶，其实就取得了话语权，自然就会合上来。所以柯文哲这几天讲话讲好几个遍，那我觉得每一句话都真的，只是你要怎么去解读这几句话。当中几个很简单，一定会合吗？为什么不会？因为如果不合，大家都消灭。我想柯文哲很清楚，侯友宜也很清楚啦。那可是问题就是现在鹰派的在旁边讲很多话，所以大家就会截取每一个你想听他讲的那一话，然后做成各自的媒体标题，那听起来就很像前言不对后语的那种概念。所以因此我们最重要还是要回归到政治的本质是什么？政治的本质是要为人民谋取幸福啊，对不对？四大古文明通通产生在大河边，为什么？因为这条大河就是会泛滥啊，会泛滥怎样？大家牺牲一点自己的权利，组成了政府啊，组成政府是还是要帮大家治水，要帮大家过好日子。那治水不就是把治理给治好吗？那所以政府的原型就是大家过好日子，这个事情我认为人类到现在是没有忘记的，哪怕过了几千年。好，那很简单了，今天我们的政府在那边为非三折、哦、在那边为非作歹，做一大堆有的没有的事情，难道民进党都不会接受到这样的一个反弹跟生气吗？当然会啊，蛋的问题真的是破温的，到哪里大家都在讨论蛋，而且三不五时就酸个两把，说哎呦那个老板娘好厉害啊，50万呢，哎，看看做几亿的生意，对，这一定有伤，只是为什么现在看起来没有伤害，而且没有人上街、哦、比如说刚刚汉尼遇到那个司机大哥说哎都没有带头 啊废话，现在就太散了嘛。所以我反而认为在当此时刻，人义有没有上街？716不就大家上街了嘛？还有这个所谓的道安的那个游行不是也上街了嘛？结果发起的都是民间人士，都是所谓的网红 KOL 或者是其他方面的领袖，而不是政治领袖。那有没有可能是今天由政党来带领你来发起一些议题来冲击，那是有机会的嘛？所以但讲到现在，像比如说我随便举个例子啊，我们讲那么多高空，我们讲一个实际的黑绿蛋的事情怎么处理？我觉得黑绿蛋的事情就延续之前，他不是去抓人吗？当天8小时内跑去人家家破门，11点把人家抓去派出所做记者会，做笔录，这种事情当然是不能允许的。我们台湾民主自由是可以这样糟蹋的吗？你现在回到警总复辟是不是？那很简单嘛，大家候选人你就自己po一张黑绿蛋，然后说请大家小心，我等一下我会去警察局报到。然后你就拿着那个黑绿蛋的 po 文，拿着手机到警察局，走外面开个记者，走进去里面备案报自己。我看民进党接不接招嘛？那立委都这样干，全台这样干，我们也去这样干，我们评论员去这样干。那你民进党接不接招嘛？可恶自己嘛 ，po 个黑绿蛋把人家抓出来。所以现在大家知道吗？ Discord 上面讨论说，我今天开到黑蛋，下面人家说你完蛋了，你小心，等一下警察就上门找你了。现在要开蛋，要干嘛？要准备三件套，开蛋三件套，第一套。就是手机，为什么要随时录影？第二套发票要证明你有去买，对不对？然后第三套怎样呢？要实名、哦、你要把你的身份亮出来，不然的话随时网络就抓到你，要把你抓走。那这个是我们要的台湾，民进党已经恶劣到这种程度了，那大家能怎么办？所以应该要由这些在野党的政治领袖，大家想一些办法。那些办法就是民进党做的恶劣的事情，你就顺着给他做下去。你怕什么？就有种来抓我！如果侯友宜今天高喊说你有种来抓我，我现在就泼你怎么样？他敢抓你吗？他们根本没有。那如果同一时间柯文哲也回应，甚至郭台铭也回应，对不对？那是不是整个这样子起来，
民进党的真正的被聚焦，就是他做的那些坏事情，就不会我们一直只在讨论合不合的问题，而这个过去大家有一个在共同议题上的合作的气氛，那个氛围好，反而合就起来了，而不是今天那边这边一个国师包放一句话，那边一个。这个那边一个这个名嘴放一句话，这边一个前立委放一句话，哇惨了！那偶一偶一这整天晚上，那干脆住急诊室好了。反正呢，大家每天都在那边 call help call help， 那就解决不了问题啊。我觉得这个事情会反而会比现在这个阶段好，就我们只有只能画四宫格这样来的好的很多。而且这是老百姓想看到的。今天为什么要下架民进党？因为我的生活受影响，我们的未来受影响，而且更重要一点是。在野的这一些所谓的主要支持者，他们有一个特质跟赖清德的铁杆支持者有一个本质截然的不同，这一点是我相信两个后这几个主要候选人应该都很清楚，就是大部分的人其实是希望民生是大于意识形态，但是绿营的铁杆支持者是在意识形态跟民生当中，他们是可以自动脑补调整的，那是不一样，所以民进党只要高喊意识形态，对不对？抗中保台，让台湾爱斗练之类的，他们就回归了嘛。但是在野的这些所谓的支持者们，就是所谓反对民进党支持者，他大部分是意思，他是民生大于意识，他是希望说，哎，我生活要过好。那谁能够提供这个，而不是每天在那边高喊说理念理想，理念理想是要来支撑什么？是要让生活变好嘛？那民进党是把斗逼逼嘛，还挺拿逼。但问题是，我就请问在座的各位观众，你们是这种型的观众吗？我想这样子就会回归到问题的本身，而且还是那句话啦，打力打得最用力，谁就是未来的共主，那整合就有希望。我要请教这个静明哥有一些这个内幕消息，因为你刚刚也讲到韩国瑜了。那当然昨天其实有听到蔡正元委员或者是亮哥都提出柯文哲有没有可能有这么一张外卡，而那个外卡的名字叫做韩国瑜。那我们今天看到报道说，我们说还有韩国瑜，怎么又有韩国瑜的事情了？但韩国瑜最近确实有一点事哦，据传我们以下全部都是据传，他近期对于当这个统姑已经被渲染了很多这种，譬如说又说他想要当不分区第一名等等的声音一直来，然后邱毅他说朱立伦有一个逼科防韩的策略，就是要利用韩但不能重用他，然后再跟赵少康所谓的拉韩抗朱之间再进行抗衡，这个真的有吗？这个是邱毅委员自己在揣测的啦他讲什么逼科防韩这个不理郭，都是恐怕邱毅委员他可能是在讲说，如果他是朱立伦的话，他会这么做哦。所以很多的揣测支持，不见得能够说出他能够代表韩国瑜或者是朱立伦说什么，因为并不是当事人说。邱毅说，邱毅想如何，那就去问邱毅啊，因为这是邱毅想的策略，他单方面，所以我觉得这是委员他自己哦，这个前委员他自己想出来的一个可能发生的模式，每个人都会去判断。但这个时候还要提韩国瑜，不管是柯文哲民众党这边也好，或者是国民党这边，我觉得都不用了，因为这样子会消费他。韩国瑜现在人在国外，什么时候回来都不确定。那这么早就讲说，他可能会成为柯文哲的副手，甚至也有人讲说郭台铭会成为柯文哲的副手。我觉得那个都是真的是不了解现在，包括韩国瑜在内，还有不了解柯文哲这些所谓的，包括刚刚讲的那个前阿扁的办公室主任陈松山。都是从绿营出身的，去看蓝营的里面的这个状况，或是看民众党内部的状况，然后完全不了解当事人，就像刚刚历史哥说的，就当成棋子在那边摆一样，这都是一种，我觉得斗兽棋，不管是斗棋也好，斗兽棋啊，或者是新闻时事的评论，他们在做一个分析的揣测，都不是对于当事人具有可建设性，反而可能造成当事人的困扰。我讲，尤其是韩国瑜，那韩国瑜他是有使命感的。之前赵少康在节目上公开抛出来说，希望这个韩国瑜出来当一个统姑。你如果要叫韩国瑜去协调，他认识柯P，有跟他有交情，他跟国民党这边就更不在话下。他会愿意当一个使命感的人。如果说蓝白这边好、把这个恩怨化解，把这个结解开，你要授权他到什么程度，他能够谈到什么样，能够让蓝白好好的坐下来，不要再从这个个人恩怨、私利私怨，或个人的角度或各自的坚持自我出发。韩国瑜是可以这样做的，但是如果你在谈这个同时呢，你又说韩国瑜啊可以把这个不分区把它放在不分区立委第一名啊，可以多加国民党100万票，我老实说我也很希望啊，我也希望这样子，但是如果不是这样做的话，那是不是对这个韩国瑜来说又很伤？所以我觉得不要再消费他了。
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含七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能产生伽马、色氨酸等助眠因子，难怪吃了更快入睡，夜睡得更好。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对季节敏感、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贝塔胡萝卜素、维生素 K、 维生素 C、 叶酸等丰富营养素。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无塑化剂，无重金属，无人工添加物，无410项农药，无香料调味剂，无防腐剂，无色素，七大保证，七大认证，觉得好安心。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